弟兄姐妹平安，我们今天要来看以西结书的第15章，主题是葡萄树的比喻。以西结书第15章是一个关于葡萄树的比喻，用来说明耶路撒冷的罪恶和审判。这个比喻的要点是，葡萄树在所有的树木中，除了结出果子之外，没有其他的用处。它的木头不能做成器具或建造房屋，它的枝条不能做成火柴或是燃料，所以葡萄树若是不结出果子，它就完全没有价值，只能被抛弃或是焚烧掉。今天的经文很短，只有八节，我们先来读一遍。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说，人子啊，葡萄树比别样树有什么强处？葡萄枝比众树枝有什么好处？其上可以取木料做什么功用？可以取来做钉子挂什么器皿吗？看哪、已经抛在火中当作柴烧，火既烧了两头，中间也被烧了，还有益于功用吗？完全的时候尚且不合乎什么功用，何况被火烧坏还能合乎什么功用吗？所以主耶和华如此说，种树一类的葡萄树，我怎样使它在火中当柴，也必照样待耶路撒冷的居民。我必向他们变脸，他们虽从火中出来，火却要烧灭他们。我向他们变脸的时候，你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。我必使地土荒凉，因为他们行事干犯我。这是主耶和华说的。这段经文是用葡萄树来做的一个比喻，说明耶路撒冷的居民是如何失去了神的眷顾和保护，并且面临了审判和毁灭的命运。这个比喻非常有力地表达了神对他们的愤怒和严厉，也揭示了他们的罪恶和无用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个比喻的内涵和意义，并且探讨它对我们今天的启示和教训。首先，我们要注意到葡萄树在圣经中是一个常用的象征，代表了神所拣选的百姓以色列人。在诗篇80篇8到9节说，你从埃及挪出一根葡萄树，赶出外邦人，把这树栽上。你在这树根前预备的地方，它就深深扎根，爬满了地。在诗篇80篇中，我们看到神把以色列比作一棵葡萄树，从埃及挪出来，栽种在迦南地，广阔其枝蔓，遮满了山岭。神期待这棵葡萄树结出美好的果子，彰显它的荣耀和恩典。以赛亚书的5章4到7节这么说的，我为我葡萄园所做之外，还有什么可做的呢？我指望结好葡萄，怎么倒结了野葡萄呢？现在我告诉你们，我要向我葡萄园怎样行。我必撤去篱笆，使它被吞灭，拆毁墙垣，使它被践踏。我必使它荒废，不再修理，不再除暴，荆棘棘藜倒要生长。我也必令云不降雨在其上。万军之耶和华的葡萄园就是以色列家，他所喜爱的树就是犹大人。他指望的是公平，谁知道有暴虐；指望的是公义，谁知道有冤声。然而在以赛亚书的5章中，我们看到神对这棵葡萄树的失望和责备，因为他只结出了野葡萄，没有遵行神的旨意，反而行了许多邪恶和不义的事。因此神要拔出保护着这棵葡萄树的篱笆，让它被野兽吞吃，也要砍下它的枝子，让它被火焚烧。其次，我们要明白葡萄树除了结果子之外，没有其他的用处。在今天第15章的经文中，神通过问答的方式让以西结认识到葡萄树的木头是最低劣和无用的，它不能做成任何的器具或是家具，也不能做成任何的武器或是工具。即使是它最好的枝子，也不适合当作是抛在火中的柴，更何况是它已经干枯断裂的枝子呢？它们只能被完全烧尽，没有任何价值和益处。这就是神对耶路撒冷居民的评价和判决。神对以西结说，耶路撒冷就像一棵没有结果子的葡萄树，它在神眼中没有任何的作用，只能遭受审判和毁灭。
神说，他已经把这棵葡萄树放在火中，它的两头已经被烧了，中间也被烧坏了。这是指耶路撒冷已经遭受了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的两次围攻和掠夺，只剩下一小部分的人民和城墙。神说，他还要再把这棵破损的葡萄树放在火中，让它完全的被烧尽。这是指耶路撒冷即将面临到的第三次围攻和毁灭，这次将没有任何的幸存者。本章的目的是要警告耶路撒冷的居民，不要自以为是神的百姓就可以安然无恙，他们必须认识自己的罪恶，悔改归向神，才能得到神的怜悯和恩典。如果他们坚持背道而驰，他们就像一棵没有结果子的葡萄树，只能被神抛弃和消灭。最后我们要反思，这个葡萄树的比喻对我们今天有什么启示和教训？在新约，耶稣用葡萄树比喻信徒和主的关系，只有枝子连于葡萄树才会结果子，结果子是生命的表现，而信徒生命的表现在于有没有连结于基督。那我们是否有连结于基督，还是像那些被神抛弃的葡萄树一样，没有按照神心意生活呢？我们是否像那些被神审判的葡萄树一样，没有结出神所期待的果子呢？我们是否像那些被神烧毁的葡萄树一样，没有任何用处和价值呢？如果是这样，我们就要悔改和归向神，求他赦免我们的罪，更新我们的心，让我们成为他所喜悦的葡萄树。耶稣说，我是真葡萄树，我父是栽培的人，凡属我不结果子的枝子，他就剪去，凡结果子的，他就修理干净，使枝子结果子更多。我们也要时时来仰望耶稣基督，他是神所栽种的真葡萄树，他为我们舍命在十字架上，让我们可以与神和好，并且在他里面结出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等等属灵的果子。愿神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做他的见证和荣耀。阿们。哈利路亚，今天的 Podcast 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期待明天再相会。愿神祝福大家。